看拍片的。卖高吹哈。外口甲叫车去呢。这段要帮我加掉哈。我就想讲啊，今仔一边可能有一寡迄个摄影机咧甲我翕到，你敢知？所以我来讲，我看者。我带，笑点咩啦？别来！我甲你警告，评审长是叫伊来就来，叫伊去就去啊。加你的朋友。你搁讲下去，你名叫我改做兴趣配啊！反正就是我想要学台语嘛，所以我去食物件的时阵啊，我就开始逐句话拢爱讲台语，所以我有一摆去食牛排，牛排迄个无熟，你毋知5分熟，我无介意。头家这牛排过身去啊！头家讲你较过身去，毋知？所以我说啊，这是要啊，这根本这袂使加料，反正好个。你毋是敢若 Q 这个剪接师 ，Q 导演 ，Q 摄影师，较 Q 这个评审长，我咧 Q 来 Q 去。因为我是 Q 的。有接到。